几句，我摊开纸笔，恭喜公子喜得良缘，佳偶天成。往事如墨，又将你想起那年的心事。婉儿，我就知道是你。走吧。恭喜恭喜！何时写成记？清风点恨爱别离，多淋漓。恍若你还没有离去。哎，姑娘，里边还有位置。哎，那好。有劳了。啊，姑娘客气。有劳了。啊，姑娘客气了。林哥哥，我们果然是命中注定，天生一对。糖葫芦。哎，那边有卖糖葫芦的。我们去买串吧。哎，小姐，您看看，婉儿，你也想吃糖葫芦？我去给你买。不用了，我怕酸倒了牙，还是去吃年糕吧。好啊，你还记得咱们小时候一起逛集市吗？你吃年糕，糊了一嘴呢。糖葫芦酸甜好滋味，不似年糕般粘牙，甩都甩不掉。我今日做了最清爽的甜粥，和这糖葫芦啊，最配了。好，我今日有些累了，回去休息吧。也好，走吧。难道你和他假戏真做，真的对他动了心？上一辈的恩怨，也是时候翻篇了。没有，我对他一点都没有动心。恩怨就是恩怨，我不会对你有任何感情。黄青山连绵，黄江空对月。光阴似千金何时见，又是风和春暖处处应有言。婉儿，此情只等君还。今将水你竟然对我毫无情意，为何还出现在我身边？快走。林哥哥，你喝醉了。对，我就是喝醉了。林哥哥，我知道你爱我，我也爱你。既然得不到你的心，那我就……
林哥哥，你醒了？你怎么在这儿？我，林哥哥，不用责备自己，我是心甘情愿的。林哥哥，你我自幼相识，本就互相爱慕，你越心甘情愿成为你的女人，你越也不在乎什么名分富贵，只愿一直留在林哥哥身边。不可能，当我这么好骗？你早晚都是我的。从昨夜你回来便开始郁郁寡欢。昨晚一时贪图灯会繁华，忍不住流连，现在才知道再热闹终归是繁华落尽一场空。彩云易散琉璃碎，说的也是这个道理。不过你放心，无论发生什么我都会一直陪在你身边。没想到夫人这么有雅兴。一大清早便在花园里招待客人，那也比不上城主昨晚为伊萧德人憔悴，衣带渐宽终不悔。儿，这和城主无关，城主也不该在这里。昨天晚上的事情我会调查清楚，给你一个交代。城主需要交代的不是我，是霓月姑娘。她跟了你这么多年，也该给个名分了。事情还没有调查清楚，你何必妄下定论？城主的私事和我无关，我也不在乎你跟别人一起做了什么。你当真希望我和霓月发生点什么？不，我希望城主能承担起自己的责任，跟霓月姑娘终成眷属，百年好合。下父亲要记当年的提示，万寿淹没走笔轻一些满纸，一句一幅笔我如心，今年一去花又开几许，此生为伴君朝暮万里，浊酒梦孤衣，深锁前世记忆，梦醒推窗却不见你。若海棠起相思，此君念君。
将眉梢。